好，我们再看到国民党立委柯志恩八号质询数位发展部长唐凤，又称被网友笑称了旅团团长唐凤打诈不利的问题，行政院长陈建仁却表示呢，你不喜欢股票涨到20000点吗？对此，前立委郭正亮就说了，这个陈建仁真的是答非所问，莫名其妙。郭正亮直言，这个看守内阁是他见过最不认真、最傲娇、最离谱的看守内阁，可能是因为当中有很多人都怎么样不留任了嘛，现在也就不管了。但以后呢，谁最倒霉，就是赖清德的内阁了。再来看到民进党团总召柯建铭点名国民党新科立委素质差30年，还戏称新科立委症候群，连前立委沈富雄都批评国民党是大头无脑，党主席朱立伦就反呛柯建铭水准低到泼妇骂街吗？而且柯建铭这时候跑出来跳炮轰，是在转移焦点吗？今天是来立法院的殿堂，难道我不应该这么问吗？质询是上对下吗？立委翁小玲罕见让行政院长陈建仁动怒，国民党新科立委们战力满点，评价却也是正反两极。民进党团总召柯建铭痛批蓝委素质之差30年警戒，义和团马戏团化统称新科立委症候群。包括二轮投票、国情报告、即问即答、国会改革毁宪乱政，前立委沈富雄也轰然是大头无脑的52爪章鱼。自以为国会最大党也才多民进党一席，更建议国民党要有四变化，否则无法贴近民意。每一位立法委员我们都予以尊重，不要用恶意的攻击，所以我再一次提醒柯建铭总召，你不要水准低到是泼妇骂街。建议国民党的立委多做功课，累积专业，减少夸大不实的质询，才能摆脱素质太差的印象。国民党团反呛民进党政府黔驴技穷，大党鞭出来粉饰太平，也代表民进党的腐败已经病入膏肓，没有能力去处理这些问题，反而过来去转移焦点，可以做公共政策的辩论跟讨论，但是绝对不是背后没有任何的依据。柯建铭跳出来痛批蓝营新科立委，这是想转移看守内阁最后任期的荒腔走板吗？从温暖兼任到反质询，甚至强碰取消挂号费、调涨电价，时事评论员谢寒冰认为，如此反常是刻意帮赖清德扫除障碍。他现在在蔡英文最后的时段，照理来说不应该进行任何重大政策的看守内阁，却进行了这些重大的决策，目的就是帮赖清德扫除了这些障碍。在野新科立委求表现，博焦点，对看守内阁火力全开，但未来能否有效监督新执政团队才是重点。记者彭义德、蔡炳洋台北采访报道。再来，我们看到金门陆船的翻覆，两岸的敌意啊螺旋升高。刚从大陆返台的学者赵春山就示警了，如果你处理的不好呢，大陆对台动武是不会让人意外的。而有一项调查显示，金门的事件跟管碧林的负面声量居高不下竟然有关系。金门陆船翻覆，造成两岸敌意螺旋不断上升。学者示警，如果处理不当，可能会台海关系带来巨大危机。如果大陆这个时候对台动武的话，我不会觉得意外。金门事件如果处理不当的影响，会加速的统一方面去思考，它造成这个两岸的民众之间的对抗。才刚和国民党副主席夏立言结束访中行程的赵春山就直言，这趟大陆行让他感受到两岸关系前所未有的不好。前小金门指挥官李正杰就认为，海委会主委管碧林难辞其咎。枪已经插了，那到底是谁在拱火？我觉得管碧林在拱火。那为什么要制造这种冲突之有助于他往台独方向来发展？根据台湾议题研究中心资料指出，从2月15号陆船翻覆发生之后到3月5号之间，管碧林的网声量持续飙升，甚至一度在金门撞船案专题报告当天飙破1.7万则。但是他的负面声量占比高达40%，被视为目前船职最高的部会首长。他现在要争取的不是教育部长，就是高雄市长，所以他宁愿在把两岸之间提升到非常危险的状态也在所不惜，因为他要为的是个人政治前途打算，死猪不怕滚水烫，他也不在乎你对他什么看法，他只要那40%人支持他，他就够。不止管碧林被指为敌意螺旋升高的祸首，蓝委也翻出准总统赖清德的选前承诺。毕竟赖清德在选前的时候说，他当选以后两岸战争的几率最低，现在看起来是刚刚相反，这战争的几率是在
逐日的上升当中。赖清德在选前讲的根本就是屁话，根本就是鬼扯。实际上他就是最容易引爆两岸战争危机的人。那现在金门的事情搞得这么僵，老实说，赖清德只要再加油添醋一下的话，在赖清德任内发生战争，我也不会感到奇怪。曾经声称最有能力守护国家安全，如今金门事件谈判触礁，两岸态势陷于紧绷，外界都在看准总统赖清德如何面对。记者杨杰、陈真 SN 小组台北报道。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，我吃了两三天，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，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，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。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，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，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相当强大。你知道吗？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称它是神仙的礼物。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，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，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健康没负担。每日克斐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feel good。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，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。